此次阿布扎比防务展上，中国厂商展出的 JA2IOSV 多用途无人作战艇。环球时报综合报道，17日，第14届阿布扎比国际防务展开幕，共有来自世界50多个国家和地区的1000多家企业参展，其中包括洛克希德马丁、波音、空客、赛峰、阿尔马兹安泰公司等军工、航空和防务设备领域的世界知名企业。俄军工政合体网18日报道称，共有68家俄罗斯公司参展，其中40多家军工企业展示近1000种军用产品。俄塔拉什尼科夫公司在展会上表示，该公司研发的自杀式 KYB 无人机首次在防务展上展示。俄卫星网报道称，在本届防务展上，中国军贸公司以中国军工国家展团形式参展，重点展出包括 WS600L 多用途武器系统、C602 中远程反舰导弹武器系统、L15 高级教练机、麒麟及常规潜艇、M2TV3000 型护卫舰、ZBK03 型预警机、VT4 型主战坦克在内的防务产品。柳玉鹏，新华社南京12月24日电题，假如明天上战场陆军第71集团军某旅，锻造新时代王杰是好战士纪事。李清华、胡山、刘吉强。陆军第71集团军某旅是王杰生前所在部队。近年来，这个旅积极探索开展三信一书活动，打通部队、家庭、社会共育战斗精神链路，让两不怕精神在新时代强军征程中发扬光大。锻造新时代王杰是好战士。告别信。在一次针对官兵思想和战斗精神现状开展的调研评估后，这个旅发现不少官兵当兵打仗思想准备不足，没有想过有一天自己真要上战场。为此，他们围绕假如明天上战场，军人牺牲奉献价值是什么等，主要领导带头撰写对亲人的告别信，写出直面生死的决绝，备战打仗的紧迫，献身使命的追求。告别信一式两份，一份由所在党支部寄回官兵家中，一份收入个人战备枕头包。战士王家峰撰写告别信时，从开始提笔时的恐慌担忧，到经过几个晚上的思想心理斗争，最终在信中坦然写道，我是王杰所在部队的一员，如果上战场，我要像老班长那样奋不顾身。这个旅的官兵坦言，告别信每撰写修改一次，灵魂就受到一次触动，军人使命感就增强一分。如今，不想打仗别穿军装，怕苦怕死别来部队，已成为选旅响亮的战斗口号。嘱托信，家庭是人生的重要课堂，对青年官兵成长进步影响重大而深远。近年来，这个旅注重发挥家庭对培育两不怕精神的助推作用，把亲人对官兵的家庭之爱与报效国家的深情大爱统一起来，把关注官兵成长进步与关心国防和军队建设统一起来，催生父母送儿上战场，愿得此身长报国的家国情怀。为此，他们积极开展假如明天上战场，亲人怎样对我说活动，先后收到情真意切的嘱托信3000余封。指导员王鹤岭的母亲在嘱托信里写道，女儿，如果战争无法避免，身为军人的你必须挺身而出，妈妈虽有千万个舍不得，但爱国之心不会降低半分。慰问信，提升军人职业的社会尊崇度，对陪送官兵两不怕精神意义重大。近些年来，这个旅向部队驻地和官兵家乡广泛征集假如明天上战场，人民会有啥重托慰问信。目前全国共有21家市县民政部门
和57家共建单位寄来慰问信，走访慰问服役官兵亲属，热情帮助协调解决军人家庭设法、家属就业、子女入学等矛盾困难200余个。湖南省衡阳市民政局接到信函后，连续两年不远千里赶来慰问家乡子弟兵，表示要让他们放心守国门，政府为他们守家门。官兵们说，看到地方政府鼎力拥军优属，感觉当兵真的很光荣，如果有一天上战场，一定不惜为祖国和人民牺牲一切。请战书，一日披战衣，一生学战场，结合老兵退伍、干部转业等时机，这个旅每年都组织离队官兵，以退出现役怎么看、站位交接怎么传、战争来临怎么办为主题，人人撰写一封永不过期的请战书。请战书信封上留下三种联系方式，便于组织随时随地联得上照的回，由所在党支部统一保管，作为传家宝永久留存。2016年以来，这个旅先后有1000余名退伍官兵递交了请战书，他们以若有战照必回的铮铮誓言砥砺自己，并激励一茬茬王杰传人不懈奋进。一等功臣林德华退伍时这样写道，请党组织放心，我在哪里，王杰就在哪里，将来若有战照必回。新华社多哈12月26日电，记者杨元勇卡塔尔国防部26日发表声明说，卡塔尔向马里提供了24辆装甲运兵车，这是卡塔尔军事援助萨赫勒五国集团的一部分。声明说，卡塔尔空军的 C-17 运输机搭载着这些装甲运兵车和卡塔尔多名军方高官一起乘前往马里，此举旨在加强反恐行动，支持马里和平进程，为稳定马里局势做出努力。卡塔尔国防部强调，类似的军事援助今后还将扩大到非洲萨赫勒五国集团的其他国家。近年来，马里北部地区一直冲突不断，中部地区近期也呈现出暴力冲突、恐怖袭击增多的趋势。萨赫勒五国集团成立于2014年，成员国为马里、毛里塔尼亚、布基纳法索、尼日尔和乍得。去年2月，萨赫勒五国集团决定成立由5000人组成的萨赫勒五国集团联合反恐部队，共同应对萨赫勒地区日益严峻的恐怖主义威胁。在军事战略变更的背景下，近年来美国海军承担的任务趋于多样化，除在反恐战争中执行对地打击任务外，美海军还面临着与对手争夺远洋制海权、区域反导警戒、打击针对美国本土的偷渡和贩毒活动等复杂繁琐的任务需求。然而，美海军的兵力规模却并未与其担负的职责同步增长。即使经过两年多的军费争夺战，美海军现役舰队规模仍在300艘左右徘徊。据美海军部估算，想要胜任上述任务，至少需要保持355艘舰艇规模的舰队。眼见扩充兵力无望，各种任务需求又纷至沓来，美海军只得打起盘活现有装备、改进编队组合模式的主意。新的滨海战斗群概念由此应运而生。据美国海军协会新闻网报道，美海军正在试验性部署新的滨海战斗群编队。这种小型舰艇编队只包括两艘舰艇，由一艘导弹驱逐舰和一艘船坞登陆舰组成，将用于海上执法行动和地烈度冲突。滨海战斗群的兵力规模不大，占用资源较少，却是麻雀虽小五脏俱全。其舰制内装备宙斯盾系统的导弹驱逐舰具有强大的海空警戒搜索能力，舰上装备的数十枚防空导弹、巡航导弹和火炮
可胜任护航和自卫打击任务。船坞登陆舰则能运载一支处于高度战备状态的小规模地面作战分队，以及攻潜者使用的地面装备、直升机和后勤物资，可随时在任何沿海地区执行为期一周以内的低烈度地面军事行动。印度陆军装备的阿琼主战坦克。环球网军事1月3日报道，据英国检视防务周刊网站2018年12月31日报道，印度陆军和印度国防研究和发展组织 DRDO 已完成升级版阿琼 MK1 主战坦克的验证试验。